周期好短，每年就那么1到2个月有这个货，平时没有加。昨天我们拿回200来件，几乎卖的就是这么多，它是有点成熟度稍微有点低，所以咱们迟一天再卖。然后今天把那个挑出来能卖的，熟了的，咱们再卖。来去。拍2颗就收到1颗。是不是390的那个？来，我给看一下。昨天有2个是拍一起拍的，我给看一下是不是这个，是不是390？要是一发货，一切手，这个为啥这么切手？一揽件，那倒下他做我有一部分没赶住时间，那个大好包装了。一会儿咱们给大家继续上这个李梅榴莲，这个榴莲啊可遇不可得，每年它就那么周期比较短，每年就那么几天有这个李梅常备的榴莲，它的口感要比节奏的好吃，但是它的缺点就是皮厚核大，皮厚核大，它出肉类相对来说就少了，比节奏贵，因为它这个果肉它这个档次几乎在毛3往拖到上下，因为啥？它的正常价格它要比节奏贵很多，然后另一方面它出肉率低，所以说要比节奏贵。但不过咋说呢，吃毛3王和吃的都知道，除了节奏核小皮薄一点，其他榴莲任何一块它都比那个节奏的皮厚核大。拖车今天拍，明天到，上午拍的，今天下午也给到了那个拖车的。偏远地区省外的话，可能就是2天。咱们依然给大家都是顺丰快递。昨天给说的是，我们给多多拿了点，我们朋友做这个荔枝，给多多拿了点，完还有几个粉丝家人们约呢，然后家里面还有3颗呢。如果有需要的可以过来自取，滴滴3问的，这就过老我家了，来了一上的啥。一会儿再给大家开一颗小的榴莲，每天开一颗榴莲可奢侈，可浪费着呢啊！一会儿继续，这昨天我们开完3类小瓣儿，它的颜色跟那个果皮，跟毛3王和吃的特点非常的相似啊。不啊，它的特点跟那个毛3王跟和吃特点非常相似，皮厚核大，然后肉黄。榴莲怎么卖？榴莲是36.8。来，你上了。来上吧。那你给拿着，我给上。你这回拿起来看看啊，那个情况的。那这个别一个那个情况了吧？来吧，就不大点啊，10来颗，2下就没了，你信不信？行不行？这块榴莲主要卖榴莲卖的赔钱赔的咋不好？把这个钱放一转，还要向我分号呀。每次写要难一万。带塞喝了啊，卡很。不保险不敢卖。其他直播间18块8，对，其他直播间确实18块8。但是我们不卖18块8的榴莲，从来没卖过。只知道18块8，人家知道。啊，对，品种不一样，是呢。101这颗是，来我给大家开始上架。101啊。李梅常备榴莲，它是泰国号称小光盆，叫号称小毛3王。其实咱们不那样介绍，它号称是那样号称，但是它的果肉比较好，它的皮厚核大。李梅常备榴莲已上架。这就是李梅的品牌，这是李梅的商标。这是老王自己的商标。对，这个是101啊，家人们，这个就是它，我跟你说，这个榴莲好吃是好吃，味儿也浓郁，反正就是吃起来口感就相当于就是人们就俗称为小毛，但是咱们这个榴莲是啥呢？唯一的缺点就是皮厚核大，但是好吃是真心好吃啊！给你们看一下，这是我们昨天开出来的榴莲，然后也没有美颜，没有滤镜，反正是看起来啥样就是啥样的。除了节奏皮薄核皮小，其他任何一个品种的。哥哥，你能不能开一个行不行？你开一个长行。开一个小的行不是可上一下？没了，要上了吗？来，没了。来，我给没有了。感谢关注啊！荔枝多钱？荔枝100来块钱，对，就荔枝就剩3箱了。你们要是过来拿榴莲的话，可以顺便来拿上啊。那个荔枝嘛，鸡蛋大的那种荔枝。对。是我们朋友做的。看看那个101，看看你果形啊。好，下一个。好，我给上下一颗啊！一会儿我给大家开一颗小的啊。每天开有点那个奢侈跟浪费，所以的话，开个小一点的吧。好吃啊，对，这个也确实好吃，但是它唯一不足的地方就是皮儿稍微厚点，然后果核稍微大，但是这个好吃吧，就是真心好吃。我说你吃完以后，可能那个节奏你就觉得啊，你节奏就是味儿淡了，但是这个是非常浓郁的啊，这个非常浓郁。没了吧，吴三？
那个没付款，没付款，小姐时间。啊，没付款你就移一下，因为这会儿好多人非常着急啊。来，感谢点赞，老婆先开，先开，啊，先开。行。来，先不这个啊，这个也挺好。这个啥价？我先给找一个小的开吧。啊，行。让老婆给开一个啊，开一个小的，咱自己吃。开个别的吧，这个我写不好，我本来不打算卖了，这个来给大家开这个就不打算卖。